根据社会调查，透过外省海产店服务，和将近6成的少年人愿意伫传统市场消费。所以，当市政府对疫情期间就开始协助摊商，结合线顶购物的外省来拓展商机。这回更是锁定少年的消费族群，甲Foodpanda合作，以当菜市为例，1/3的摊商拢加入。大家少自发吼，有人当时要去上班，无法度出来买，所以吼，Foodpanda对伊来讲吼是一个真好的活动啦。啊，对我来讲的话，嘛是真正对阮摊商吼足有帮助，一个行销的通路。为将这项新的消费概念甲市民分享，市长黄伟哲嘛亲自来当菜市宣传，以后民众唔免出门，只要当枕头啊落单，真侪米其林的市场好米就直接送到恁兜。其实台南市的民众，尤其年轻朋友们，使用Foodpanda已经是相当熟手了。那所以说，现在就变成说他们在菜市场，不管是点美食，不管是买菜，都是很适合的。所以我相信一定是很快就可以上手。市长处表示，第一波进驻的传统市场外省服务有7间早市，超过1600项的商品会当选择，合作模式嘛将持续增加。这个想要购买整个一个市场，不管是生鲜啦、熟食啦，或者是这个干货等等，都可以透过这个平台来做一个买得到这些好吃的东西哈。为了庆祝台南传统市场上线，对今仔开始到4月30号，只要订购成功，每一笔订单可以随机赠送大肠的砂糖1包，满额各有7、9折优惠。台南新闻管制采访报道。